感觉速球的速度不是到很快、啊，挤压到来看一下落点哦，刘继宏 ，nice catch， 哇，真的是撞了一个自动导航啊，往后退，侧身的一个接杀结束了团队在第一局的攻势，徐若曦投出了三上三下。出局哇！伍德怒吼了，在乐天这边呢，无人出局满垒啊，但是没有办法攻下分数啊，大中计。稍后片刻。王林，现在做好准备。这个打席的第四颗球打进场内，有机会抓两个，张志宇、李凯威再转传一垒 double play， 王林拆弹成功。在五局的上半，乐天一度是无人出局攻上满垒，但最终只靠了陈振威的保送挤回一分，陈进的双杀打让龙队2-1守住领先。有时候真的是太操劳，连伤势都难免。这球打不错，在左半边的平飞球落地，打到陈志祥，现在弹回来，林立要一口气来到得点圈。很兴奋，因为毕竟那是我第一次安打，也是我这次的唯一一次安打。但我觉得也不是每次都在打好，因为状况本来就好坏嘛。那别人打得好，就是别人厉害嘛。那自己也会想办法去调整。那很开心，我队友们打更好，然后带我们一起。打进总冠军战，对，谢谢他们来台南嘛，因为我们毕竟主场也才一场，这次那总冠军战可能就有两场，那希望我们可以在接下来的比赛可以有好表现，然后靠各位球迷可以经常来为我们加油。